家好，欢迎回到我们的频道，我是咖啡豆儿。今天我们想聊聊澳洲的照护者补助，这是澳洲养老和福利体系里相当重要的一个存在。简单来说，就是一个澳洲人由于特定原因而无法独立生活，需要家人或者亲戚长时间的照顾，提供照护的那一方可以获得澳洲政府提供的补助金。许多人一开始对照护这件事的理解往往停留在情感层面，但真正进入长期照护状态后，才会发现，照护并不只是情感付出，而是一种高度消耗体力、时间和经济资源的行为。尤其是当照护变成全天的、持续性的行为时，它的性质已经非常接近一份全职工作了。很多照护者原本是有工作的，但在照护需求不断加重之后，只能被迫减少工时，甚至完全退出劳动力市场。收入虽然中断了，但生活成本并不会因此下降。这也是为什么照护往往会很快演变成家庭层面的经济压力。正是基于这样的现实情况，澳洲政府设立了照护者补助金。这并不是一项额外福利，而是一种带有替代收入性质的社会保障。它的核心逻辑只有一个，就是承认照护本身是一种劳动，而且这种劳动往往会直接影响照护者原本获取收入的能力。从统计数据来看，领取照护者补助的澳洲人并不在少数。根据澳洲统计局的数据，截至2023年3月底，全国有30多万人正在领取照护者补助。这意味着，在澳洲社会中，有相当一部分家庭正长期处在有经济压力的状态里。如果进一步观察这些照护者的年龄结构，会发现照护者群体明显偏向中老年，55到64岁这一年龄段占了将近30%，而65岁以上照护者的比例也在持续上升。这背后的原因与老龄化有关。随着澳洲人口老龄化加剧，越来越多的照护发生在夫妻之间。当一方身体机能或认知能力明显下降，另一方就会自然成为主要照护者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很多人并不是短期领取，而是一领就是5年、10年，甚至更长时间。照护在现实生活里往往不是一个过渡状态，而是一个长期生活形态的改变。照护者补助金的本质是一笔由澳洲官方机构每2周发放一次的生活补助，用来帮助照护者维持最基本的生活支出。它的前提条件非常明确，但也非常严格，那就是持续照护。照护的内容也远比很多人想象的更宽泛。除了最直观的身体照料，比如协助行动、洗漱、穿衣之外，还包括了陪同外出、协助购物、管理药物、提醒服药，以及为了安全而进行的长期陪伴和监督。只要这些行为构成了日常生活中不可或缺的支持，都可能被视为照护的一部分。照护可以发生在被照护者的住所，也可以在照护者自己的家中，甚至在医院里。关键并不在于地点，而在于事实本身是否成立。被照护者的身份也并不局限于某一类人群，既可以是有长期残疾或严重疾病的人，也可以是因为年老而丧失独立生活能力的高龄人士。许多人在接触这个制度的时候，最容易混淆的就是 Care Payment 和 Care Allowance。我们在这支影片里介绍的照护者补助金指的是 Care Payment， 它的性质类似于生活费，意味着提供照护的一方由于照护而无法工作，澳洲政府用这笔钱来部分弥补其失去的劳动收入。而 Care Allowance 则是一种补贴性质的照护者津贴，是在仍然有其他收入来源的情况下，政府额外提供的一些支持。这2种补助是可以同时领取的，它们是相互补充的关系。
今天的内容主要以照护者补助金为主，关于照护者津贴这部分内容，我们会在影片后面举例进行说明。在资格条件上，照护者本人和被照护者都必须是澳洲居民，并且实际居住在澳洲。这里所说的居民包括澳洲公民和永久居民，以及在特定条件下的新西兰公民。但对于刚取得身份的新移民来说，通常需要等待2到4年才能满足相关居住要求。申请过程中，照护者需要提供详细的照护情况说明，同时提交医疗证明。官方机构并不会仅凭个人陈述做出判断，而是会通过一套评估体系，确认被照护者是否确实存在长期持续的照护需求。照护责任是可以分担的，如果2个人共同照护同一位被照护者，理论上都可以申请，但每一份申请都会被单独评估，并不存在自动通过的情况。如果同时照护多位对象，规则会更加复杂。真正让很多人感到困惑的，往往不是照护本身，而是收入测试和资产测试。它在制度设计上和养老金高度相似，同样需要通过收入测试和资产测试，而且这2项测试会同时适用于照护者和被照护者，也就是说，被照护的一方和提供照护的一方都需要通过收入测试和资产测试。在收入测试方面，单身照护者每2周税前收入不超过212澳元，可以领取全额的照护者补助；夫妻则是2人合计不超过372澳元。一旦超过这个门槛，补助就会开始按照每多1澳元就减少50澳分的比例递减。当收入达到一定上限后，照护者补助会完全取消。单身照护者每2周税前收入超过2510澳元，就不再具备领补助的资格。夫妻合计的上限是3800多。如果是因为疾病原因而分居的夫妻，收入上限会相对提高。资产测试的逻辑与养老金几乎完全一致。澳洲政府会评估你名下几乎所有形式的资产，包括现金、存款、投资、房产、海外资产以及他人欠你的钱。单自住房和住房周围的前2公顷土地是不包括在资产测试里面的。以单身人士为例，有自住房情况下，资产在32.15万澳元以内，可以领取全额照护者补助。如果没有自住房，门槛直接跳升到57.95万澳元。关于资产测试的内容，我们在养老金相关的影片里已经有过详细的讲解，在这里就不再多说了。如果资产超过门槛，就不能领取到全额的照护者补助。但如果超过门槛却还没有达到上限，那么还有可能领取到部分的照护者补助。一旦超过最高上限，补助会完全取消。至于被照护的一方，如果没有领取其他 Centrelink 或者退伍军人事务部的补助，也需要单独通过收入和资产测试。年收入不能超过14万澳元，资产不能超过86.85万澳元。这些标准也不是一成不变的，它会随着时间推移而定期调整。在金额方面，单身照护者每2周最高可以领取1178.7澳元，夫妻每人888.5澳元，夫妻合计1777澳元。如果一个人已经符合领取养老金 Age Pension 的条件，那么在照护者补助金和养老金之间只能选择其中之一，不能同时领取。这也是许多照护者在接近67岁时必须面对的一个选择。同时还有一个容易忽略的问题，就是税务问题。如果提供照护的一方或者被照护的一方已经达到领取养老金的年龄，
那么照护者补助会被视为应税收入，可以主动申请预扣，或者在年度报税时统一结算。如果提供照护的一方即将达到67岁，官方机构会主动联系，询问你希望继续领取照顾者津贴，还是转为领取养老金。这两项只能二选一，不能同时领取。就某些方面而言，照顾者补助实际上类似于养老金，金额也非常接近，而且都需要通过资产测试和收入测试。照顾者补助的内容讲得差不多了，再来讲一个照顾者津贴的例子。查理和玛丽都已经退休。有一天，查理被诊断出了失智症，身体和认知能力逐渐下降。玛丽成为他的主要照护者。随着病情的恶化，在等待养老院床位的过程中，他们不得不增加了居家照护服务，而这些额外费用很快对他们的储蓄形成压力。为了缓解经济压力，玛丽申请了照护者津贴。为什么玛丽不申请照护者补助呢？因为他们已经在领取养老金了，而养老金和照护者补助只能二选一。机构的评估过程非常标准，首先确认两人都是澳洲居民，其次通过了 ADAT 评估，确认查理的照护需求达标，而且预计将持续至少12个月。最终评估结果是，玛丽每2周可以领取到159澳元的照护者津贴。这个案例没有戏剧化冲突，但正因为如此，它非常贴近现实。制度并不是围绕极端个案设计的，而是通过一整套复杂规则，在现实与财政之间寻找平衡。感谢你看到这里，如果你有任何的观点或者故事想要分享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们，记得点赞订阅，并且打开小铃铛哦。